美玲呢，这两个礼拜前新出了一张第2张专辑，这间公司有够好，一年才出一张，所以就是代表咱美玲有高人气。 然后呢，歌声绝对有受到大众的肯定，所以呢，对那个唱片公司才会呢，再让他第2张专辑来发行。然后呢，今天呢，他本人来到现场，也跟我们一起做公益啊，因为呢，伊家己讲过，艰苦囡仔大汉的，啊，看到呢，大家在做公益，伊嘛有发愿。 然后希望呢都可以跟大家一起走在一起，一起做爱心，好，那把这个善的循环一直延续。我们呢借用现场好朋友的掌声，我们来欢迎吴美玲，谢谢。我们现场所有朋友们，大家下午好，非常开心呢，今天看到现场这么多的朋友们，那大家该记得。 我去年发行的第1张《圆梦》专辑里的主打歌叫做什么歌？知唔知啊？哈，无大家拢知呢，叫做《大风》。今仔日呢，我觉得天公伯啊，真正非常的疼小鬼，因为前几天呢，大家拢会知道咱中部呢，真的是就是有点雨水嘛，下了好多天。对，但是今天呢，大家看到哇。 真的出大太阳，而且呢天气真的非常好，所以今天呢，大家呢这会提我们千桥谷呢，这会听和瓜一起做公益。那等一下呢，大家如果想要支持美玲的话呢，也可以就是今天一起来捐点小小的一点心意，之后有带来小香片跟大家结缘，之后有大家有一起做点小公益的朋友们呢，都可以拿一个小香片。那接下来第1首歌曲《大风》。 送给大家，谢谢，掌声欢迎。风雨到千山万水，我看看爬去山顶，一阵风。 向向吹来，伊就是满心相思。天路看路摇车水，苦苦盼着落水里。看人家莲花闪烁，阮的归宿伫倒位？大风吹啊吹，唱出莲花声。 歌曲《大风》送给我们现场所有朋友，谢谢，谢谢姐姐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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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风雨千山万水，我看看爬去山顶。 一阵风向向吹来，伊就是满心相思。沿路看路摇车水，苦苦盼着落水里。看
谢啦。谢谢，谢谢李老师。有好听不？有好听不？老师，请讲评。够好听的。比我厉害。这边不敢。这边要讲评啊。那边要奖评，那边要奖评，对不对？我们刚我们刚刚因为最近红榜流露出你那个11岁的那个夜总超级夜总会哦，超级夜总会。然后同学刚刚又在讨论，老师美玲怎么可以变成那样？我讲你，从小要变天鹅啦。哎，对，那时候11岁，现在几岁24岁啊，24，对，24啊，大家嘛看我大汉，老师你嘛看我大汉的呢？是的。老师可能会也袂11岁哦，可能没，我18岁看你大汉的啊。喂，你18岁看我大汉，哎，差不多啦，差不多哈。我们今天做爱心，我们要说好话。无啊，我们差不多啊。黑啦，谢谢，说好话啦，说好话。谢谢师姐。我们今天要存善心，说好话，大家讲对不？对。安尼，一晨老师今年几岁？10岁。哎，对，大家都有爱心的呢。谢谢师姐。不敢。哎，大风真的好好听哦。可是谢谢。你看，就是因为第1张专辑中了。对，所以公司赶快，你看第2年赶快再给你第2张。对，在今年的5月28号呢，就是前2-3个礼拜而已，对，发行了我的第2张专辑，叫做《有情人倒一位》，不是有钱人倒一位哦。即摆，哎，做者朋友讲，哎，你迄条有钱人倒一位足好听嘞，袂歹。哎呀，有钱人倒一位哦，袂歹啊。敢有现场敢有哈？我找一个。有啊，泽神啊。原来有钱人伫遮，因为有情人倒一位呢，刚好呢是像基本24岁了嘛。是。虽然我爸爸讲唔敢讲吼，查某囝收扎，结婚。对，但是呢，一定小女生嘛，一定有那种期许，或者是对未来的另一半有那种幻想。而且哦，对，我个人觉得，大风跟有钱人倒一位哈，有钱人倒一位。哎，他的曲风完全不一样哎。对，底下呢，因为呢。在上一章我说到太多客诉了，有没有一晨老师的学生在现场？哇，对不对？都是。你一直讲吼大风收歹唱，所以这届讲吼有情人倒一位。我咧录音的时阵，我搁人降半气唱。但是其实第一点也是考量着大家的传唱度，对啦，要大众化。对啊，而且呢，第一张大家听到是比较高亢、比较响亮的美玲，但第2张呢听到会比较偏微的成熟一点，就是比较中音的部分，跟大家见面，所以大家觉得风格不一样。所以有情人倒一位。入去录音室就降半起啊，就比电器更降半起哦。我电器其实搁管半起，后来搁甲降落来半起。哇！对，所以呢，其实也是为了大家的那个传唱度。对啊，因为顶盖真正那个客诉雪片般飞来。现在歌唱老师同学嘛讲，唱关啊，太唱啊，对啊，是咧冲沙。花歌啦，没有，但是大家都知道美玲的好歌声，所以都可以原谅啦。虽然有客诉其实我派人卡呀。哈，原来是你哦。原来一晨老师讲，一晨老师嘛讲收歹教。不是啊，迄啊，伫歌唱班，你看一班教好，我下晡早上教完，下晡搁一班呢，然后晚上搁一班呢，我一天我咧伫遐多啊。嘿啊。我家己唱，其实我伫录音室录的时阵，佫无感觉较歹唱。我等到出来了，我家己唱，那会较歹唱，我其实嘛唔知啊。知道。但是第2条有情人倒一位出来，对，现在竟然还有一位超越我原唱者的。大家跟我前几张嘛，有没有看我脸书发的影片？细蛋的嘛，嘿，细蛋的，多小琉球，细蛋的，对啊，对啊，哦，伊其实有情的人。然后演哪？今仔日伊本人无来，但是我头早有派一个模仿一个。哎呦，我今仔有派一个迄更新不已的迄个，伊讲也要模仿，他要超越陈梦贤。来，你要他只要唱陈梦贤版本哦。哎，梦贤版本来。你无开。有啊有开啊。你是紧张甲麦克风袂开哦。3秒。是迄个美玲叫我爱学陈梦贤。好，来开始。啊，你的姿势，卡爱摇的，我卡啥跳？来，看。破箱出来。看伊是安怎哈？一侧面按小夸开始跳，你那个假音上去的时候，你在哭了，安尼哦。来，预备，起。有情的人是多。不够，我觉得他不够豁出去，他还是有偶包，对不对？有点矜持够不够？
不够，老师够不够？老师够不够？我觉得还好。要再下来一点。是啦，我感觉主要是响应不高兴。啊，我要叫瓦良表演啊！预线，我不是这个路数的，我不是这个路数的，我是走帅哥路线。他私底下有吧？哎，他私底下没有，我没有，我不走这个。还是你偶包更重？哎呦，他偶包比较重，他比较没有偶包来，继续。有情的人是大一位。有，今日来录一把，今日我这出新歌，我安尼唱呢，我这无形象啊，你看。也跟心不一，我买要唱呢。对啊，你也唱一好啊，有想要听吗？哎，头下那聊吗？给你尖叫。那今天呢，记得，因为我们今天大家呢在公益嘛，我们又带着我们专辑跟大家见面，对，所以呢，大家记得帮我们支持起来。不光只是我的吴杰郎多几位，还有直朗的跟信不以外呢，还有齐信的最新专辑，今天呢都在跟大家分享。是，对，过来跟信不以嘛，一股的，一股的，一股，会紧张呢。哎呀，会错呢。你也错。就算就怎已经是。三秒已经醉，我犹原加条嘴简单爱你，无论山崩也地裂，剩最后一口气，我犹原无回头，坚信不疑。是，感动。这个就是超过原唱的，大师姐，谢谢。哦，真的嘞，你看大家都互相帮忙别人的歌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很开心啊，因为从一开始我们在做爱奇乐公益的时候，我也还没有自己的作品。之后呢，我们直朗也没有自己的作品。之后呢，做到现在呢，我们每个人都用自己的作品跟大家见面。其实呢，我觉得默默之中难提供不了，让人在感到波比啊。对啊，我今天一直讲一句话啦，就是做公益的人呐。不会运气不会太差啦。对，真的。所以今天呢，大家跟我们一起做公益，所以大家呢，都在身体健康呢，天天呢，不论是事业上，或者是家庭，或者是平常呢，拢在一切都顺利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再来啦，来，新歌爱催泪啦。催。啊，你要听有情人倒一位，还是有钱人倒一位？我是较介意有钱啦，别人我唔知啊啦。但是虽然伊是较介意有钱啦，我讲有哈，我不是这样的人吧？不，但是啦，专辑是有情啦，所以咱嘛是为着做公益嘛，是爱有情啦，有情就有钱。美玲今天是来做公益的哦，所以哦，如果我们今天呢，我们这一桶哦。就是因为用献出阮的歌声，对，然后阮来做一个丧葬基金，然后我要捐2万块去，互阮的花坛白沙国小做伊的电脑设备的改善。所以阮这有已经有公布讲，阮这条钱要捐去倒位，所以我们的来路都很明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应该是要讲安尼啦吼。如果有跟我们有做过很多场，应该拢把听我讲过。对，我这单做3年啊。对，应该有很多朋友都跟我们一起做过很多场了。我在每一场呢都会讲，因为我在在每一次我们爱奇乐的活动呢，我们真的大家都是无酬来演出，而且呢，应该被进行被枪毙有时阵，我嘛甲公司讲，因为大家如果有看我们这些爱奇乐直播都知道，我们的钱款呢，真的当天点完我们就交手出去，我们不会自己收在家公司剩还是暗箱操作，不，有没有？对，我们当天钱款呢就直接捐出去，所以呢，我们的公益的钱款是非常透明化的，所以呢，公益活动呢，我真的爱奇乐，我们说有演出，我真的如果时间 OK 呢，我当然二话不说，当然跟大家见面。对啊。所以呢，今天呢。来，都来继续歌，有情人的几位，送大家，掌声欢迎美玲。现在在 YouTube 上面呢也都有上架，大家如果喜欢的话呢，也可以多多去点播哟，谢谢。你讲着缘分定无着时，甲伊的拢有人伫身边。青春也是无讲要离开，犹原是误会一对。你讲着生命回来无味，赐予你一个我的怜悯。梦醒顶一看花都市，厝
位有来甲阮合地哩，予我日思夜想的迄个人无定是你。谢谢，今天也特别谢谢呢，看到活动资讯特别来的朋友们，谢谢你们。你讲我生命已来无你，赐予我一个叫的你，梦醒的只能看到起，存我过着，都是你有情的人是倒一位，倒一位会当甲我安慰到底？生活已经予人强袂出开，不堪又孤单来等你。有情的人是倒一位，倒一位有来甲阮合地哩，予我日思夜想的迄个人无定是你。有情的人是倒一位，倒一位会当甲我讲话到底？生活已经予人强袂出开，不堪又孤单来等你。有情的人是倒一位，有一位有来甲阮合地哩，予我日思夜想的迄个人无定。是你。谢谢我的第二张台语专辑《有情人》歌几位送给现场所有朋友们，谢谢，谢谢美丽。